Hello Hello， 胖妮儿来喽！胖妮继续带大家过情关。今天咱们讲讲母亲层次的高低，对孩子的影响究竟有多大？看看皇后和甄嬛的对比就知道了。皇后之于三皇子，甄嬛之于四皇子，都是养母。但是三皇子和四皇子接受到的教育和指导是截然不同的。大抵很多人会反驳说，三皇子可比四皇子蠢笨多了，四皇子本身就聪明。事实上，三皇子比四皇子蠢笨，是教育呈现出来的结果，不是原因。如果甄嬛抚养的是三皇子，那么三皇子绝不会是剧中那么惨淡的下场。因为母亲的层次直接决定了孩子的层次。皇后得到皇帝的批准，抚养三皇子后，皇后特意召见三皇子时说，以后本宫便是你的额娘了，你虽不是本宫亲生，但母子一场，终究是缘分，本宫也盼望着日后能母慈子孝，天伦永聚。皇后对三皇子表达的是占有，提出的是要求，并且一句你虽不是本宫亲生，突出强调了母子两人的距离感。当面谈及三皇子的生母齐妃，她完全不顾及三皇子刚失去亲生母亲的悲伤和痛苦，对齐妃一顿嫌弃，太糊涂了，下场凄凉。她的本意是想暗示三皇子，你亲妈是个糊涂的蠢货，你只有好好听我的话才行。可是站在三皇子的角度，他感受到的是皇后对他亲妈的诋毁，从而制造了两人之间的隔阂。而甄嬛抚养四皇子后，见到四皇子的第一面，他是这么说的，有弘历，额娘也不是孤身一人了。这是对四皇子那句有了额娘，我就不再是没人要的野孩子了的回应。他对四皇子表达的是尊重与认可，抚养你是我的荣幸。甄嬛还强调，额娘的荣辱和你的荣辱是一体的，这不仅仅是暗示四皇子咱们以后是一伙的了，也是给了四皇子明确的归属感和责任感。对于四皇子的生母，甄嬛是这么说的，无论你的生母是谁，你有多想她，人前人后我都是你的生母，你不能自怨自艾。她深知生母是四皇子的软肋和短板，于是她一方面认可四皇子对她生母的想念，另一方面鼓励她不要自怨自艾，因为她已经是她的养子，有了新的身份和机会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皇后这样的母亲看不到孩子的需求和想法，更别提尊重孩子，给孩子适合的教育方式了。而甄嬛这样的母亲能全面的认知对待孩子，懂得因材施教，给孩子正向的、积极的、有效的教育和引导。不得不说，作为母亲，皇后的层次是非常低的。首先，她的得失心很重，因为得失心太重，就会争强好胜，过分的在乎细节和小事儿。比如，她一直向三皇子灌输，你只有好好读书，好好用功，你皇阿玛才会喜欢你。比如，她会深夜等着问三皇子的功课，逼着三皇子早起晚睡的疯狂读书。这就导致三皇子只知道背书，为了背书而背书，却不明白背的书是什么意思，有什么深意。战术上再勤奋，也无法弥补战略上的拙劣带来的问题，这是典型的因小失大。皇后一味逼迫三皇子的勤奋和上进，却不懂得培养他的领悟力和理解力。其次，皇后的控制欲还很强，因为她对孩子的认知就是你要听话，你要懂事。嘴上说着让三皇子自己选中意的女子做福晋，实际上呢，她早就为三皇子选好了青樱。甚至就连饮食，皇后都要管控三皇子，因为皇后认为姜香梅子吃了对身体好，所以三皇子就要吃，压根就不管三皇子想吃的是什么。这像极了生活中的很多父母，说着我都是为孩子好，却从未想过该如何对孩子好。在父母的控制下长大的孩子，要么是没有主见，没有自我，要么是格外叛逆，丧失逻辑认知。而在皇后控制下的三皇子，是表面上唯唯诺诺，一切由皇额娘做主即可，但他实际上对皇后的安排和控制有种无法掩饰的不满和厌恶。最后，皇后还有更致命的问题，她还把自己的弱者思维灌输在给三皇子的教育中。人际关系方面，皇后有种深入灵魂的自卑感，她就是压抑自己的讨好型人格。因此，她给三皇子一直灌输的都是只要你用心，你皇阿玛肯定会喜欢的讨好型逻辑，仿佛三皇子活着就是为了讨皇帝的喜欢，只要他不用心，
就不值得被爱了一样。自我价值感方面，皇后一直拿三皇子和别人做比较，是那种典型的拿别人家的孩子来打压鞭策自己家孩子的母亲。在皇后这种低层次母亲的教育下，本来就缺爱自卑的三皇子长期被皇后打压控制，灌输弱者思维之后，整个人就变得更压抑了。这种压抑和消极最终让他走向自我毁灭。所以当他遇到殷贵人时，他彻底失控了。其实三皇子心里清楚这么做是不合规矩的，也知道这样做会害了自己和殷贵人，但是他彻底失控了。他被压抑太久了，他极度厌恶自己那种讨皇帝开心，在皇后面前唯唯诺诺的样子。这次他就要放肆一把，我就要按自己的意愿来，你们谁也别想管我了。而甄嬛对四皇子呢？相比皇后交给三皇子的讨好型弱者思维逻辑，甄嬛交给四皇子的是自我优化的强者思维逻辑。甄嬛和四皇子出狱时，四皇子对甄嬛一顿拍马屁套近乎，无非想借甄嬛得到其次，得到皇帝的关注。但是甄嬛看透了四皇子的这点小心机，所以点拨他，与其心生敬佩，不如自己便是那样的人。意思就是不要总想着借别人的光，你得自己成为太阳。与其去攀附妃嫔得到点皇帝的关注，不如靠你自己变优秀，赢得皇帝的关注。相比皇后对三皇子的控制和打压，甄嬛给四皇子的是爱护和扶持。可圈可点的是，甄嬛是把四皇子当做一个健全的有自我意识的人来对待的。她关心他的饮食起居，会每晚送汤饮给苦读的四皇子，但是也会合理的提醒四皇子按时休息。刻苦归刻苦，身子也要当心，也是暗示四皇子一个人得懂得劳逸结合才能走得长远。而且对于四皇子的问题，甄嬛会适时的提点教育，但从未明确说过打击他自信心的话。四皇子不想娶青樱，觉得那是三皇子不要的人，却给他。甄嬛不仅没有斥责他看不懂大局，而是耐心的一点点开解四皇子的心结和困惑之处。四皇子明白之后，甄嬛还不忘安抚四皇子为大局做的情感牺牲，承诺把他喜欢的高氏也赐给他。这样一来，不仅消除了四皇子的逆反心理，还借机给了四皇子一次格局教育，让他切身领悟到顾全大局，不要因小失大的道理。更重要的是，相比皇后让三皇子一味的讨好皇帝，甄嬛给四皇子的理念是打铁还需自身硬。四皇子看到三皇子每天早起晚睡的读书，激发了他的危机感。他对甄嬛说，额娘，你看三哥那么用功，我得比三哥更用功，皇阿玛才会喜欢我。四皇子的这种想法是跟皇后一样的得失心重的讨好型逻辑。甄嬛是这么教育他的，我朝的天子只有贤能者才能胜任，明白吗？这话的意思是，不要总被你的对手牵着鼻子走，你要是想要赢别人，就得先保证自己有赢的核心竞争力，说白了就是你自己得足够强。甄嬛这就是在暗示四皇子，不要跟三皇子等其他人比，你要按照成为天子的标准要求自己。除此之外，甄嬛还会积极地鼓励称赞四皇子聪明，夸奖他做得好。甄嬛明白，四皇子因为生母的出身，内心有自卑的心结，所以他一直很积极地鼓励称赞他，就是为了培养四皇子的自信。如果认真留意甄嬛和四皇子的互动细节，就不难发现，四皇子的行事风格、认知能力和大局观等等，都是跟着甄嬛一点点耳濡目染的。四皇子困惑的时候，甄嬛点拨他，记着，任何时候都不要为不值得的人、不值得的事费时间费心力。甄嬛也曾在四皇子喜出望外、小孩子气的时候，提醒他喜怒不形于色，心事勿让人知。也就是说，四皇子身上的帝王之志，也是甄嬛一点点给培养出来的。就甄嬛的这种育儿能力，即便是三皇子交给他抚养，也会被他培养成一个通透明白的人，哪怕做不成皇帝，做个潇洒倜傥的富贵王爷是没问题的。而皇后那样的育儿能力，即便是抚养四皇子，也是糟糕的结局，更何况以他的层次水平，完全认识不到四皇子身上的优点，更别说培养了。好了，本期的影片就到这里，订阅胖妮，下期更精彩。